火鸡面来啦！今天我们吃一个番茄酱的火鸡面，用我们家这个新疆的番茄块儿。哎呀，这个番茄块它没有甜味的哈，然后就是酸度的，是用的新疆番茄，味道好浓哦。再用一点火鸡酱。火鸡酱配上这个番茄的酸感，其实味道真的还不错，酸酸辣辣，特别开胃。一小口。米饭，好好吃。